Hi, Tiffany Eden. Long time no see. Yesterday? How's that birthday yesterday? Oh, your birthday! Wow. Oh, late congratulations. 生日快乐，Tiffany Eden。昨天是你的生日啊。我们好久没有见了，long time no see。好，我们 review 一下我们上次学的哈，我们 review 一下 what we learned last time。比如说这个 zoo 怎么读呀？这个 zoo，动物园。对，动物园。对了。圆，还有这动个，物园。那有这个 right 呢？right 啊，对。对，还有这个 long，比如说这个，错。对，是我说错啊，我错了啊，错啊，好，这个 far from far 你愿远，还有 close near。这个，啊，进。对，很近，your birthday is 三月九日，Not 对，my birthday, my cousin's birthday. cousin's birthday，cousin's birthday，这个 beside 呢，beside，旁边。旁边，对啦。旁边，好，我们再看一下，再看一下这个，the bus station，bus stop，车站对，这在个，那儿。对，车站在哪？Where's the station？好，再看一下，这个是 bus，对吧？航空，对，你的，这个词，这个 load，路，路啊，对，路，好，路。对，再看一下，这个 front，还有这前个，边，对，这个呢 back，对，后后边，边、前面，还有 left，左边。Right，右好边，边，对吧？左边、右边，对了。好，再看一下。这个 cute，cute，可以 cute，cute。cute，可爱。对，可爱啊，是的哈，可爱。OK，再看一下。这个词，late，这个 late，这个词。哦，迟到。对，迟到，last time I listened, you were playing piano, right? You are good. Are you good at playing piano? Kind of. 很棒，很棒，我不会。好，再看一下，这个 broken，这个 bad。坏。对，比如说这个 umbrella 伞坏了，户外坏，坏了，这个词 slow 怎么读？slow，慢，你太慢了，你快一点，快 fast 对吧？快，好，看一下啊，再看一下。这个没问题，这个 ant，这个是读什么？这个，蚂蚁。对，蚂蚁啊，这些蚂蚁蚂蚁，这个呢？这个呢？prepare，这个，准备。对，准备，prepare，准备 dinner 晚饭，对吧？准备，好的，再看一下。
这个，这个是读什么？pencil 是读，铅钱币。笔。哎，对对对，yes，umbrella 呢？这个？一字。不是，这个是椅子，chair 是椅子，这个是伞，是安山伞伞，对，山伞伞，房。对了，伞，umbrella 伞，伞啊，好，再看一下，再看一下，哇，这个，这个 plane 是什么？plane，飞机，对，飞机飞机，飞机是的，还有这个 tired，这个呢？累。对，累太累了是的再看一下，这个我们还没有学你是，你是一你先来，your first，你去过中国吗？that's it，你去过中国吗？Have you ever been to China？去过你呢？你呢？哦，去过是吗？不，我问你，test lesson according to the actual situation。你去过中国吗？还你有，去过中国吗？对，没有。你呢？你去过吗？OK，这个 USA，USA，three。我没去过。你是什么时候出的？什么时候去的呀？我是去年是 last year，对吧？去年 last year。如果是this year 的话，是今年，对吧？今年 this year，今年。对对对，今年。还有那个next year 是明年，对吧？明年，今天。明天是 tomorrow，明年是next year。今年。对对对，yes，you're so clever。对，明年 next year。好。哇哦，你这个 last year，你先来，you're first，你先来，去年，去年。go，还有，这个去年 last year，去年我和爸爸、妈妈去了中国，我们是坐飞机去的，那是我第一次坐飞机。对，第一次first time，对吧？Have you ever taken plane？Yes。哦，where？Been to China？China？Taiwan and Vietnam. 哦，have you ever been to Thailand 呢？Yeah. to Chower？For Chower？For Chower, right? Into Thailand for Chower, to Chower. Yeah. Yes. Well. 中国很远。Far from here. 中国很远。中国很远，我们飞了飞了，去三个小时，对。遇见了飞。但是，但是。但是是 but we are all happy，对吧？我们都很高兴，高兴是 happy 哈。等一下这个，高兴，这个高兴，高兴是 happy 的意思happy，类似它，对，类似 tired，little tired，but we are all happy。再看一下这个，这个是 exercise，我们做一下，how much？你是怎么去的？How do you get there？How did you get there？这个 A、B、C which one？看一下
你是怎么去的？How do you get 你 there？是怎么去出的？Is What's your answer？有一点儿累。不对 little tiredness。你是怎么去的？How do you? How did you get there？等我是坐刚刚汽车对，出的。take a bus，对吧？Yes，好，你是什么时候问？你是什么时候去北京的？你是哪一个？When did you get？我是去年8月出的，对，去年 last year，August 对吧？8月。你是什么时候去泰国的？When did you go to Thailand？什么时候？When did 有 you go？一点儿累。这个去坐中国坐坐飞机去中国累对吗？有一点的累对吧？飞机不累，呵呵，要是 take the train 很累，late tide 好，我们来，哎，这个怎么读？this，这个 this one，医院。哎，对，医院，对，hospital 医院，医院哦，这个 driver 呢？这个 driver，这样 driver，开车。对，开车啊，对了，开车啊，好，开车，我们再看一下啊，这个词，这个 beautiful，没了，对，美丽啊，美丽。美丽，美丽。在蒙古的话，Mongolia 很多的 grassland，这个读什么？草原。草 grass 原草原 grassland 大草原呵呵，beautiful 很美丽，对吧？哦，还有这个 lost duck，这个很好吃，好呀。对，烤鸭，do you like？You like it？烤鸭鸭子是 duck 鸭。那我们再看一下，我的家在哪儿？Where's my home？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那你是一，你是一，妈妈哥哥成年对。坐飞机回家了，我什么时候回家？对，你什么时候？我会什么时候回家？When do I back home？对吧？回家，回家是 back home 哈，是吧？back home 回家，回家 back home。这个你太小，too young，坐飞机回家会很累的，这个你是一，我们的家很远吗？我们的家在哪儿？对，我们的家在中国，in China，在中国，这个是什么？这个我 panda，们的家在中国。对，这个是 panda 熊猫对吧？panda 熊猫，我们的家什么样？Now you are two。哪里有大大的广广长长的墙和高高的山？对，那个高是 high，对吧？墙是 wall，长长的墙，那 great wall，长城。好，再看一下这个。有竹子吗？有竹子吗？这里。有哪里？我有
最好的嗯，组织。对，最好的是 the best，对吧？bamboo，the best bamboo，嗯，最好的竹子，嗯，对了，嗯，好，再看一下，嗯，哦，这个 fat 怎么读？for fat 这个，胖了，对，胖，嗯，胖是 fat。胖了很多。嗯，胖了很多。这个呢？这个是，thin 的意思。嗯，瘦了很多。对，瘦，很瘦。比如说，我很瘦，呵呵很瘦。Are you fat or thin？你是胖还是瘦啊？How about you？What about you？胖，I'm like fat,瘦。skinny, like okay. Are you thin? Are you a thin boy or fat boy? not thin, little fat. Medium. Medium. Oh, that's nice. Medium. Medium. Nice. 我比较瘦，我要多吃饭。eat more. 多吃饭。好。happy，你再读一下 happy。好声。高兴，I'm happy，好，我们再看一下，哦，这个词语 take medicine，这个不吃错，药。对，吃药 take medicine 吃药，还有doctor 呢，doctor，这个，医生。对，医生 doctor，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爸爸为什么不休息啊？来看一下哦，busy 这个是 busy，very busy，对，这是忙。忙的，忙是 busy 啊，busy。我们再看一下，哦，这个呢，why？为什么？为什么？比如说 why？Why don't why did you take class yesterday？为什么 why？为什么昨天没上课啊？Because of my cousin's birthday，对吧？为什么？这个 movie 呢？movie，Beginning。对，电影 watch movie 看电影，对吧？看电影。Do you like what kind of movie do you like? What's your favorite kind? Action movie? Yeah, and sometimes horror movie. horror. yes. Yes, ever told me horror movie. 好，这个 scene 西青。对，事情，对了，事情。事情。对，比如说好事情，good things，好事情，meaning 这个 meaning，意思。对，what does it mean？对吧？What's the meaning？意思，对，意思，好，你看一下比如说你是一你是一，you are。爸爸为什么不去学习？对，休息。Chinese good，休息是 take a rest，对吧？take a rest，休息啊。因为爸爸太忙了。这里。爸爸为什么很忙？为什么忙啊？因为爸爸有很多事情，所以很忙啊，所以很忙。好，再看一下啊。你看过这个电影吗？对，Have you ever seen this movie？那看过看这过，个电影吗？看过，我是在电脑上当，上看歌。电脑 computer not in cinema 对吧？在电脑上看的，好，我们再看一下啊。哦，你是三，你是三，
我也看了，你也看但了。是没看懂这个电影的名字是什么意思。对，电影的名字，The title of the movie，对吧？什么意思？不明白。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I don't know。我也不知道。I don't understand。好。再看一下。哦，这个 much，我试一下。哎，比如说第一个，因为我的电脑坏了，这个，同样有很多细节，哎，不对，哈哈哈，not，我怎么对，这个，因为我的电影坏了，这哦，电个脑坏了。是不能相关。对，because my computer broken，对吧？So I can't go online，OK，这个是 C 啊，C。好，明天你忙吗？我是在电影院里看的。是在电影院看的，对吧？不对 ，sorry，I think another question. No. 明天你忙吗？You busy tomorrow？No。对，不忙，很忙。B，答案所以是 B。明天你忙吗？哦，很忙。Many affair to do。答案是 B。OK，最后一个，这个电影你在哪看的？在哪看的？三，这个电影你是在哪看的？这个是 A 了，对吧？你我是读。在电影院看的。对，电影院 cinema，对。哎，Do you like watch movie at cinemas or at home？Usually cinemas, but sometimes home. 喜欢去那个 cinema 看，有很大的 screen 的。好，but at home 你 need to pay money。好，再看一下，哦，这个 classroom，classroom，假设。教室，对了，教室，我们再看一下。哦，这个 cake，这个读要读一下，这个 cake，蛋糕。对，蛋糕，cake，蛋糕，我们再看一下，哦，这个词，sell out，这个，买完。没有了，对吧？卖完了，再看一下哈，哇，everybody is busy 啊，我们来看一下啊。喂，你好。在打电话喂，喂，你好，喂，你好，你好，你呀，you are first，你呀的，number one，对呀，耶，这个，我喂，能和你妈妈说话吗？对，can I talk with your mom？哦，不能，can't。妈妈现在很忙，very busy now。这个，你爸爸在家吗？对，在我家能和他说话吗？对，我可以跟他说话。爸爸在家，at home，在家。但是，but，但是也不能说话。这个呢？，why？为什么？对，为什么？因为爸爸现在也很忙啊，也很忙。这里啊，这个，你家还有别的人吗？对，别的人 others 啊，别人，还有警察，警察 policeman 啊，警察啊，
或者还有警察。好，到你了，你是三，警察是 policeman 啊。谢谢你。好，第三，你是第三。对。我能和他们说话吗？说话吗？对，说话，你可能能跟他们说话吗？Talk with them，不能 ，can't。那为什么啊？为什么？或者，因为他们有很忙，对哦，他们在忙什么呢？他们都忙着找我呢。对，yeah，this interesting story 这个 little children 呢，hide herself。Himself and her parents think he's lost and call the police to find the children under the bed. 对 ，OK，大概一下，大概一下这个好的，没问题。哇，这个是什么呀？这个 this，what is？好 this，这个是 alarm clock，是闹钟闹，No. 对，闹钟 alarm clock，闹钟，闹钟。对对对，闹钟钟钟闹钟，这个呢，这个。这个是 bus，bus，对对对，bus，公共汽车，公共汽车，公公，共汽车。对对对，公共汽车 bus，public，bus，public，公共的这个是 dance 是跳舞，对吧？跳舞，dance 跳舞跳舞，对了。好，这个是，哎，这个是 cinema 是什么？是的吗？movie 呢？movie 是forgot movie 是电影电影 movie 电影，电影。然后加个哎，cinema 是电影院，院，对，yes，院电影院好，电影院，再看一下，再看一下，再看一下，哦，这个谁，这个是哎，这个 jazz 林skirt 志，裙子，哎，裙子。圈子，这个我们男孩子的话就穿这个 trousers，这个是读什么？裤子，哎，对，裤子，裤子，哦，我这个 collar collar，哎，我 collar 问你比如说这个 red collar，记得吗？红色。Red，红色。对，红色。这个呢，black。黑。对，黑色。black，黑色。这个呢，white。黑色。white 是，拜拜。白色。白色的 skin 皮肤，白色的杯子，是。那个白色的 milk 牛奶，对吧？牛奶也是白色的。milk 牛奶。对对对，牛奶。还有这个 cute，cute 怎么说？可以 cute，cute。可爱。哎，可爱，对了，可爱，可爱。对，还有这个 give birth 这个是，出生，对吧？出生 birth，出生。对，出生。你的生日是什么时候？我又忘了。你的生日，your birthday。你的生日是几月几日啊？
体育主任。对，your birthday，他是那个人，your birthday，when is your birthday？August 17. 哦，8月17日，对吧？17，对吧？17，好，对，八八，然后加个月，mouse 月，然后日，8月这个17日啊，对啊，哦，还有很长时间，月啊，月，还有日，8月17日啊，8月17日啊，好，对了。我们再看一下，我是一啊，我是一，今天你穿哪件衣服？穿哪件衣服？我衣也服围巾。穿那大小白裙子对，裙，和那小黑裤子。裙子和裤子都穿，裙子啊，裤子啊，为什么呢？为什么？这个，这个，this one，because，因为因今为，天我是大熊猫，对，大熊猫啊，because 啊，因为，为什么？why？because 因为今天我是大熊猫 panda 啊。白色的身子，然后一般那个脚是黑色的。好，来看一下 cute，你再读一下 cute。谁呀？可爱。fat 呢？fat 啊他。，fat 啊，fat 啊，fat，medium，medium，medium bigger，中等身材，good。胖，胖，你爸爸胖吗？Is your father fat？来看一下。再看一下啊，panda 熊猫，这个是一种马，木阿妈马马，horse，猫。对，马马马，对啦，马马。Horse, ride a horse, 骑马。beautiful 怎么读？beautiful。漂亮。对，漂亮，漂亮。再看一下啊。看一下，哦，这个，哇，我是一，好吧，我是一。我有红色的裙子，Jazz，好大三个天空吧，天空 sky，变成天边的红色，对，红好霞，像。对，红霞，那个天空，天是 sky，天空 ，blue sky，蓝色的天空，好，我是，我有白色的裙子，然后呢？这个，来说表情，爸爸。把它送给天空吧，对，天，把变成天上的白云。对，天上的白云，白云是那个白是 white，云是 cloud，对吧？再看一下哈，我有，哎，这个是 blue，这个 blue 蓝色，我有蓝蓝色色，的裙子，然后呢？把它送给天空吧，对，变成人间蓝满天，天。对，蓝天，蓝天是 blue sky，天是 sky 啊，好，再看一下啊，我有一条 green。绿色的裙子，然后呢，把它，
八，对，大地变吧。成陆地，对，陆地，绿地，绿地，陆地，陆地。绿，绿了，绿，绿，green 是绿啊，绿地，六弟，对，绿地，Greenland，绿地啊，Greenland，好，可能 Grassland 对吧？好。这个是这个 yellow，对的，yellow，一楼，我有黄色的裙子，裙子，把它送给你。对，把它送给你吧，送是 to send 对吧？给送给你，好，这个是裤子对吧？叫这是裤子。裤裤，子，对，这个是裤子，这个是什么？dress 是钱，裙子，今天我们学的裤子、裙子啊，裙子 dress skirt，裙子。对了，这个我们来试一下，exercise 啊，这个哈。哎，哥哥，为什么月亮？为什么月亮往晚上上，去了？对，因高兴，为它往上有时间。不是，为什么晚上出来？因为他白天要睡觉，晚上有出白来，天。对对，白天，因为月亮木嘛，白天睡觉，different from human，好，这个。我今天穿这件好不好？让我看看还没 look。包裙子好不好？这件裙子，这件衣服吧，衣服，这件衣衣服，服，对对对，clothes 衣服。如果是裙衣子的服，话，你用一条，特要条条，说一条。条，对，一条裙子，一件衣服。这样的哈，衣服。的衣服我们用一件 measure what，yes，我看一下哈，今天好，今天我们就学到这里，好不好？我们明天见，OK，明天见，再见。再见，